Hello， 大家好，我是张伟崇，欢迎来到 AI 办公赋能课堂。本节课呢，我们来学习 AI 自动根据内容生成 PPT， 不再烦恼排版。前面呢，我们讲到关于内容创作的方法，利用 AI 呢，帮我们搞定内容文档的编写。那么编写完内容之后呢，现在我们要将内容做成 PPT， 应该怎么来做呢？很多人在 PPT 上面呢，需要花费很多的时间，尤其是在排版上面。那么接下来呢，给大家分享一个超级好用的 AI 工具，能够帮助你5分钟搞定一份80分的 PPT。这个工具呢叫做 MyShow。接下来呢，我们直接打开这个网页，跟大家讲解一下如何用好这个 AI 工具。首先呢，我们打开 MyShow 的官网。如果大家第一次使用的时候呢，需要登录注册一下，然后呢就可以直接进入到这样一个界面。在这里面呢，大家可以看到点击快速创建的命令，在这里呢会有一个 AI 的工具，目前这个网站呢已经支持在这里面呢去生成内容。首先呢，我们来尝试一下这个功能，比如说现在呢我要做一个新媒体运营的年终总结报告，现在呢让它帮我来生成内容，点击一下生成内容。然后呢，在右侧会自动的根据我们刚才的主题呢来生成内容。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它生成内容的效果怎么样。这一个呢就是 AI 生成的内容，大家可以看一下，主题呢跟新媒体是相关的，但是呢它都是多句型的效果，里面呢也缺乏一些数据的支撑，或者说有一些更加详细的表述。好，那我们就基于这一个效果呢来看一下，这里面呢还有一个生成 PPT， 我们点击一下。然后呢，它会基于刚才 AI 生成的内容呢，直接套用这个网站当中自带的模板，帮我们完成 PPT 的创作。好，我们稍等片刻，一起来看一下。这个时候呢，大家可以看到这一个 PPT 呢，它就帮我们生成完了。左侧呢是刚才我们导入的文字，右侧呢就是它应用 PPT 之后的一个效果。接下来呢，我们整体的来预览一下效果。刚才 AI 生成的内容呢，已经导入到了这些模板当中来。如果说我们对于这些模板呢不满意，在下方呢还可以选择相应的模板。这里面呢标注 V 加的这样一个标识，是代表会员才能够使用的。如果你不是会员，可以勾选一个免费。在这里面呢有很多高质量的模板可以供我们来使用。我们点击一下鼠标就能够替换所有的 PPT 的页面。好，我们来看一下整体的一个效果，感觉还不错，对吧？比如说现在呢，我们选择这一个效果，那么它就能够一键的把这个模板呢给它套用进来。当然这里面呢所有的文字还是罗列式的。那么如果说我们想要修改这一个排版，在布局选项卡这里面呢，我们也可以修改它给到我们的一些版式，点击一下就能够把效果呢给应用进来。但目前这个网站呢里面提供的版式还是比较有限的，大家呢可以先来预览一下整体的效果。那么这里面呢现在都是纯文字的，假如说我要在这里面呢添加上一些文字或者是图片，可以如何来添加呢？那我们可以在左侧的内容区当中呢来进行编写。比如说现在呢，我想要在运营成果统计分析这里面新增一个内容，我们可以敲一个回车键，然后呢在这里面会多一个小点。接下来呢，我们可以在这里面呢去输入相应的内容，在模板当中呢就可以呈现出来。那如果说现在呢，我想要在这一个页面当中去添加上图片，好，我们可以点击这边有一个加号的按钮，然后呢找到一个添加图片的命令，我们点击一下它，然后呢我们点击上传图片。比如说现在呢我们找到一张图片素材，点击打开，然后呢就能够把这个图片呢给上传进来了。那么上传之后呢，大家可以看到这里面的布局呢也会发生相应的修改，我们有更多的版式呢供我们来选择。好，我们可以直接点击这里面的版式，就可以直接的把它给应用进来。那么如果说整体修改完之后呢，我们是可以直接把这个文件呢下载成 PPT 的格式，然后呢可以用 Office 或 WPS 正常打开。我们点击上方有一个下载的命令，好，我们点击一下下载，有 PDF 格式以及 PPTX， 也就是我们 PPT 原文件的格式。
点击一下它，然后呢点击继续生成 PPT， 并且呢把这份文件下载到我们电脑本地，一起来看一下。打开这个文件来看一下效果，点击这里面的启动编辑，然后呢你可以发现这里面的文本呢都是可以去选中的。那么如果大家看到这里面呢有一些图片无法选中，可以点击视图选项卡，找到幻灯片模板，因为这些元素呢都放在了幻灯片模板里面。好，我们可以点击关闭模板视图，回到普通版式。那么我们可以在这一个基础之上呢，再去调整我们版式的一些内容，那么就可以得到我们这样一份完整的 PPT 啦。好，那这个呢是刚才 AI 自动帮我们生成内容，然后生成的 PPT。比如说现在呢，我想要用讯飞星火帮我生成内容，然后呢把生成的内容导入进来，可不可以呢？当然是没有问题的。那么接下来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如何来发送这一个指令。这里面呢，我已经将指令准备好了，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指令的构成。其实呢，前面的指令跟我们最初讲到的方法呢是一样的。首先，先给它设定一个身份，告诉它你现在要做什么，以及相关的背景。那么在输出的要求当中，我们有一条需要添加，就是让它使用 Markdown 格式源代码输出，其他呢保持不变。我们点击一下发送，来看一下它返回来给我们的结果。你看这一个效果呢，就是 Markdown 格式的。这里面呢已经按照了一些内容的分级，那么直接是可以导入到 MyShow 的这一个软件当中的。好，这一个呢就是 AI 帮我们生成的效果。我们直接点击这里面的复制代码，然后呢打开我们 MyShow 的网站，接着呢我们可以点击导入的命令。你看这里面呢就有一个 Markdown 格式，我们把刚才 AI 生成的内容呢直接复制粘贴进来。那么你可以看到在这里面呢其实会有一些井号键等等的符号，这些符号呢我们不能够删除，因为呢它是对内容进行分级的标识。好，导入进来之后呢，我们点击导入创建，此时呢它就可以基于我们刚才用讯飞星火生成的内容呢变成这样一份 PPT。 好，我们来整体预览一下效果，感觉还不错吧。那么利用讯飞星火跟这一个工具的结合，就能够双剑合璧，帮助我们快速的搞定 PPT。 好，那在这里面呢，有些人可能会问了，现在呢讯飞星火生成的内容呢跟我自己的有一些出入，我能不能够把自己写的文档导入到 MyShow 这一个软件当中呢？当然是可以的。那么如何来导入呢？刚才我们讲过，它需要用 Markdown 格式才能够正常去导入。那么如何把不规范的格式改成为规范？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份文档。好，现在呢，我们打开这一份素材文件，然后呢，来看一下。假如说这一个呢，就是我们自己编写的文档，现在呢，我希望用 MyShow 这一个软件帮我直接做成 PPT， 那么应该如何来设置它的格式呢？我们可以点击视图，找到大纲视图。其实呢，我们只需要把它的层级给它设置好就可以了。接下来呢，我们打开另外一份文档，我们来对比一下这两份文档之间到底有什么样的区别。这一个呢是素材1，我们点击视图，找到大纲。当我们将鼠标光标点击到文本的时候呢，上方会显示一个级别，你看这是1级，这个是2级。但是呢，在第二份文档当中，我们点击视图，找到大纲，里面都是显示正文文本。好，接下来呢，我们分别把这两份文档呢导入到刚才的网页当中，一起来看一下会出现什么样的不同呢？我们点击导入，找到 Word 格式，然后呢点击导入。首先呢，我们打开新能源1，然后呢点击这里面的打开。好，我们来看一下它能不能够直接把这个样式呢给套用过来。你看这里面呢，其实它是已经把绝大多数的内容呢已经转换过来了，对吧？有一些个别的页面呢，我们需要再手动的去调整一下，尤其是在标题与副标题这里面呢，我们可以重新调整一下内容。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如果刚才没有设置级别，它导入进来之后呢，会是什么样的结果？我们点击这里面的点击导入，然后呢选择第二份文件，点击打开。好，你看这里面呢，它显示
这一个格式呢不符合导入格式，要检查这一个格式标记。其实呢，在这里面它也给到了我们一些示意，我们可以通过 Word 文档当中标题1、标题2的样式呢，给它设置一个内容的层级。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份文档，我们可以点击这里面的视图，找到大纲。如果这份文件呢，你都需要把它导过去，那么你可以 Ctrl+A 全选，先把它的层级呢全部设置为1级标题，然后呢选中要设置为2级的内容。每一个1级呢，它会单独的生成一页 PPT。好，我们把这下面的内容呢给它选中，然后呢把它设置为2级标题，并且呢把它保存一下。接下来呢，我们再来尝试一下，点击这里面的导入，然后呢打开我们刚才素材2的文件。你看这个时候呢，它就能够正常导入，对吧？每一个1级呢，它会单独的生成这样一个 PPT 出来。这样的话呢，就可以把我们自己写的文档呢，通过这一个 AI 工具帮我们快速的搞定一个 PPT 的制作。最终呢，设置好之后，我们可以点击下载，把它呢下载成 PPT 的文件。那么我们可以在这一个基础之上呢，再做一些微调，就可以直接使用啦。好啦，以上呢就是 MyShow 的使用方法，你都学会了吗？